早安，欢迎收听和收看孩子聆听。今天我们要进入全新的篇章《路德记》。现在让我们一起来看今天的主题经文，《路德记》第一章第16到第17节。路德说，不要催我回去不跟随你，你往哪里去我也往哪里去，你在那里住宿我也在哪里住宿，你的国就是我的国，你的神就是我的神，你在哪里死我也在哪里死，也葬在那里，除非死能使你我相离，不然愿耶和华重重的降罚于我。我们今天要分享的主题是选择。小朋友，你们有做过选择吗？比如妈妈有没有问过你，早餐想吃面包还是面条呢？选择更多时候是从二选一，而《路德记》就是一本充满选择的书。在四世纪时代，以色列没有王，所有的人都任意而为。有一个人名叫以利米勒，他选择带着他的家人离开以色列的伯利恒，去一个叫摩亚的地方。后来以利米勒死了，他的妻子拿俄米选择跟他的两个儿子继续留在摩亚地。他们的两个儿子选择娶摩亚女子做妻子。后来拿俄米的两个儿子也死了，这次他选择回以色列去，而他的两个儿媳呢，俄尔巴选择留在摩押回娘家去，而路德却选择跟随拿俄米去以色列。路德他不是以色列人，他却选择住在以色列，以以色列为他的国，以耶和华为他的神，他愿意死在那里，葬在那里。他这个决定看起来没什么大不了，不就是媳妇不忍心看着孤独的婆婆一个人生活，而选择跟她回以色列的伯利恒罢了。但是你知道吗？这个选择啊，却是这世界上最重要的一个选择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就在2000多年前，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在以色列的伯利恒降生。主耶稣生在伯利恒，因为他的祖先大卫王生在伯利恒。大卫王生在伯利恒，是因为大卫的爷爷俄贝德生在伯利恒。俄贝德会生在伯利恒，是因为路德做了一个选择，他选择跟随拿俄米去以色列，后来嫁给俄贝德的爸爸波阿斯。正是路德的选择，成就了主耶稣将出生在伯利恒的预言。在《申命记》第30章第19节说道，我今日呼天唤地向你做见证，我将生死祸福陈明在你面前，所以你要选择生命，使你和你的后裔都得存活。小朋友，不要小看你今天做的每一个选择，因为他们可能是你生命中最重要的选择。正因为如此，你们必须很小心地做每一个选择，选择顺服神，选择爱神，让你和你的子孙都成为蒙神祝福的人，愿神赐福听他话语的人。